家好，我是 J Girl 春春。今天要为大家介绍的是我在广告中的靓车 J Power EVO。大家一定很好奇，它跟前一代的 J Power 有什么不同呢？那就让我来为大家做介绍吧。J Power EVO 最吸睛的就是它迷人的眯眯眼定位灯，还有35瓦的音准式双大灯。跟上一代最不同的就是升级成光头影仪表板，是不是很酷呢？像排气管、反光饰条坐垫、双色握把跟后视镜，都是2022年最新的样式哦，大大的提升质感了呢。这套 EVO 还有一个超贴心的地方哦，就是前置挂钩多了防跳脱设计，像挂东西就不会掉喽。另外，还有我的最爱就是超炫的 LED 尾灯啦。啊，就这样吗？当然不是咯。 J Power EVO 搭载了 STCS 双涡流引擎，马力提升了 9%， 接近12kg 呢。说了那么多，你愿意搭我的 J Boy 吗？好，3、2、1，看一下。刚刚那边怎么不好？录影吗？等。好奇怪啊！真的假的？还是我就拥抱的感觉。可以当我的 J Boy， 可以当我的 J Boy。